维修中找不着公共点怎么办？今天教大家4种快速找到公共点的方法，由简到难。先来看第一种，拿到主板，先找到整个主板的电源接口，电源接口的正极呢，过2个隔离 MOS 管之后为公共点。像聂总现在所指的这个精密电阻呢，就位于公共点之上。那找到它，就相当于找到了公共点。公共点找到之后，那我们使用万用表打一下对地阻值，可以看到当前测到的阻值在400左右，是一个非常正常的阻值。那如果大家在后续的维修当中遇到4个0的这种情况呢，说明是对地短路，那就需要通过烧机的方法来进行检修了。接下来我们来讲一下第2种寻找公共点的方法。那首先需要在主板当中呢找到 PWM 电路。那这个电路的找法呢，在我之前的课程当中都有讲解，大家可以观看学习一下。找到这个电路之后呢，它可能是这种上下管分开做的，也有是这种上下管复合在一起的一个组合。但不管是哪一种呢，旁边都会挂一个个头较大的滤波电容。而这个电容呢，就是立于公共点上的滤波电容，通常耐压值在25伏。找到之后呢，测量一下它的对地阻值，可以看到也是400左右。测量它和精密电阻之间，可以看到是直连的关系。这就是我们寻找公共点的第2种方法。